买到了圣马力诺的往返票，现在准备上大巴。现在在圣马力诺的山顶，这是同行小姐姐给的饼干。There'll be no one unless that someone is you. I intend to be independently blue. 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特别特别小的教堂，就只有一二三四四个座位。如果说在这儿举办婚礼的话，那就只能来八个人。我非常喜欢这种光从云的缝隙里穿过去的景象。然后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国旗，准备去寄明信片啦。买到了圣马力诺的邮票在这里，但是我不想掏出来给大家看，因为太麻烦了。好的好的，我小伙伴来了，现在准备离开圣马力诺啦，在去吃晚餐的路上。